你来的时候是你，现在又是你，你变了，你的家也得跟着变，想要回到从前的环境，只怕是回不去了。 能不能不去啊？不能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说一声谢谢就完了。娶我吧，爱我吧。对不起。他不稀罕你，稀罕你的人多着呢。我又没有钱，我又享惯了福。说说看。 怎么赚钱的？我控制不了我自己。在我看来，你求爱的方式可笑得很。说得好。不如你放过我，我也放过你。现在你可怜，我也可怜。我要给你机会。我认错。何苦呢？坏东西，根本就不是这个流的人才。我可以慢慢学啊。